你岂不是脱不了干系？没关系，我就一口咬定，我什么都不知道就好了。可这令牌极少有人有机会能拿到，王爷是不会相信你的。嗯，是啊。可是皇上已经下旨责问我父王了，究竟是把你师妹给放了，把责任推给雪姨居士，还是干脆直接起誓？要是决定直接起誓的话。 那你师妹就危险了。但我毕竟还是她的儿子，最多，她也就像上回一样打我一顿，不会要了我的命的。可是，你为了我，一而再、再而三的和你父王作对，我……你我之间，还需要说这个吗？况且我这么做，也是为了我自己。 我不希望看到我父王犯下更多的罪孽，也不希望看到他跟朝廷决裂。吴三桂，每天把这么多美食跟水果放在我面前，真的把我当成只知道吃的猪了？我就不信，你能一直把我囚禁在这儿？ 小师妹，我就知道你们会来救我的，太好了！小师妹，啊，你没事吧？吴三桂没有为难你吧？我当然没事了，好吃好喝的给我伺候着呢。还好你们救我，再不救我，我就成猪了。吴三桂知道自己野心暴露了，康熙一定不会放过他，他已经在谋划怎么起兵造反了。如果他一旦认定我们不是真心与他们结盟，一定会杀了你继妻。我们还是快走吧，此地不宜说话。走走走走走。 娘子，别动！别白费力气了，这可不是普通的渔网，这是为师精心打造的金丝网，你们谁都别想跑掉！ 李焕，你本来已经说动了本王，只可惜你这二位师兄师姐却沉不住气，如此一来，本王算看明白了，还是雪衣居士说的对，你们朱明联盟和本王结盟毫无诚意，完全是想利用本王来对付康熙，本王。 奴才在。你觉得李欢和李建清是否是朱明联盟的奸细？哎，皇上，奴才呢，平时只是专心伺候皇上，对别的事情都不放在心上。况且李氏兄妹，眼下又是皇上看中的人，奴才不敢妄议啊。你这老东西！ 眼下有没有外人，就直说吧，说一说你的看法。朕也只是随耳一听。回皇上，这李氏兄妹都是来自民间，又都是百姓，自不比别的臣子奴才。不可完全相信。可是皇上几次遇到危难的时候，这李氏兄妹啊，
又都是舍死忘生的救护皇上，特别是这史书姑娘，她平时啊，怕苦，怕累，怕疼，也怕死。可是，在关键时刻，那真是舍死忘生的救护皇上。依奴才看来，不像是伪装的。奕欢对朕的一片真心，朕是感受得到的。但是前有鳌板，后有雪衣居士，他们二人同时指认李氏兄妹是朱明联盟的奸细，朕的心里也未免有一些放心不下。这雪衣居士呢，是吴三桂派来的杀手，对于这个人奴才不是很了解，可是鳌拜奴才十分了解。鳌拜跟吴三桂都是皇上的敌人，这俗话说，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啊。奕欢，倩影陌生，你们和倾城一样，都是我看着你们长大的。你们最好老实告诉我，被你们调包的金钥匙到底藏在什么地方，那为师就会替你们向王爷求情，饶你们不死。哼，六师父又何必明知故问呢？五师父唐一手是鳌拜的奸细，樊师姐把从吴应麒手里调包的金钥匙交给了太子，唐一手又把那把金钥匙从太子的手里调包了。现在唐一手死了，那金钥匙到底是上交给了朝廷，还是被他自己给私吞了，早就无处查证了。不，金钥匙不可能在唐一手的手上，唐一手也并不是什么鳌拜的奸细。那日我跟我娘给五师父炼尸，这鳌拜的腰牌乃是亲自从他身上搜出来的。一块腰牌能证明得了什么？总之，唐一手并不是什么奸细，唐一手也并非我所杀。事到如今，你还在抵赖？我再说一遍，唐一手并非我所杀。那日，在城郊的荒庙中，我冒着被暴露身份的危险去救二公子，于是我悄悄地给石青红传递了信息，让他发起进攻配合我行动。快快快，这边王妃，千万要沉住气，不要告诉他们我是内奸。李定国他们不会向一个手无寸铁的女人下手，我先救走二公子，回头再想办法救你。二公子，二公子，快醒醒，快随我走。二公子，但是我万万没有想到，二公子和侧王妃已经中了呆若木鸡散，不能说话也不能动弹。于是我就取消救走二公子的计划，由原路从屋顶悄悄地退出厢房。我当时在想，如果侧王妃真的要出卖我，那我只能放弃潜伏，逃回到王爷的身边，所以我怎么可能去厢房杀二公子和侧王妃？要是那样，我怎么向王爷交代呢？为了掩饰自己，我当时和靖王还有陈胜男并肩和清兵作战。当我再进入厢房时，我发现侧王妃被一刀毙命了。当时我心乱如麻，我在想，侧王妃被杀了，我如何向王爷交代？可是万万没有想到，被杀的居然不是侧王妃，而是唐一手。老五，老五，五师父。更让我没想到的是，唐一手到最后居然被大家认为是鳌拜的奸细。义父，诸位师父，这是从五师父身上发现的。
这好像是清廷之物啊。没错，这腰牌是鳌拜特制的，专门交给他最亲近的心腹。我在鳌拜的府上见到过。那这么说，唐一手就是我们苦苦追查的清廷内奸。既然唐一手不是我杀的，那这凶手一定另有其人，而这个凶手才是真正的鳌拜的奸细。他一定事先识破了太子、晋王还有唐一手的计谋，然后暗中用呆若木鸡散毒倒了伪装成侧王妃的唐一手，然后趁乱杀了唐一手，将自己的腰牌放在唐一手的身上，将奸细之名栽赃给唐一手，最后再将杀死唐一手的凶手之名嫁祸于我。六师傅真是好口才啊，你以为我们还会相信你吗？你就是想故意挑起我们明珠谷的内斗，让我们互相猜疑，然后你们好逐个击破。我当时并不知道那是李定国和朱慈轩设下的圈套，我以为在那厢房之中守着二公子的就是王爷最疼爱的侧王妃，我怎么可能会去杀他？你当时为了隐藏自己的身份想趁乱杀了侧王妃也不是没有可能啊。事后你大可以在王爷面前将责任全部推在我们明珠谷身上。对，当时大师兄要我们每个人在二公子身上刺一箭时，你为了掩饰自己不也积极支持吗？我哪里是在积极支持，我只不过是在被迫表态。而且当时我也是在赌，我在赌朱慈轩也许只是在虚言恫吓，如果他真的要下手，我肯定会立刻逃走，到时候我的身份就会暴露，而你们就不必再杀二公子了。哼，你现在自然会如此狡辩，可你对自己养育了十多年的徒儿都毫无真情，又怎么可能为了二公子而牺牲自己呢？六师父，五师父就是你杀的，那金钥匙没准也落在你手里了呢。哦，我知道了，你想私吞了这金钥匙，所以撒了这弥天大谎。不错呀，好一朝一石二鸟之计啊。王爷，你就要中了这些人的挑拨离间之计啊。我对王爷是忠心耿耿，天地可见的王爷。六师父，此次行刺康熙失败，康熙虽然表面上不动声色，实际上心里已经容不下王爷了。王爷唯有与我们明珠谷结盟，共同对抗清廷才是上策。你口口声声地说一心效忠王爷，却偏偏要挑起王爷与我明珠谷之间的内斗，你对王爷还真是忠心耿耿啊。王爷，如果我没猜错，这六师父给您戴的铜匣应该不是真的，要不然您试试。那铜匣的真伪如何辨认？我爹说过，那个铜匣乃大明最顶尖的能工巧匠精心打造的，那铜匣上面有九条龙，如果是真的放在水里，那九条龙就能游动起来，所以想是真伪把它放在水里便知真假了。我刚刚试过了，那铜匣果然是假的。丫头，该不会真的铜匣其实一直在你手上，你让京城调包的是个假铜匣吧？我要是这么有心机的话，我怎么会被你骗到现在啊？那如果不是你的话，那就是倾城的，是，一定是倾城。他把从你这得到的真铜匣藏了起来，却给了我一个假铜匣。六师父啊，我真替雪姐姐寒心，她一直视你为神明，而且她知道她弟弟在你这儿，又怎么敢私藏铜匣呀？她之所以出卖你，是因为她的身份暴露了，还有，她知道她弟弟已经死了，所以才出卖你的。王爷，
我交给你的铜匣就是京城给我的，我当时并不知道这是假的铜匣呀。哦，我知道了，原来是这样。六师傅，你是不是想私吞大明的宝藏，所以才说金钥匙和铜匣都在我明珠谷手里啊？你想这样骗过王爷，你可真行。你这个死丫头，平常看你吊儿郎当不学无术，没想到你耍起心机来却如此可怕。我哪有心机啊，我说的都是实话。别吵了。把他们给我压下去。是。小师妹，没想到你原来这么厉害啊。只怕现在六师父肯定很后悔，没能在来滇都的路上狠心杀了你。我也是被逼无奈啊，如果平西王跟咱们明珠谷联盟破裂的话，那我们就都活不成。王爷，如果你怀疑我，就杀了我。我愿意以死来证明我对王爷的忠诚。唐一手真不是被你所杀。王爷，你对我有恩，我是为了报恩才誓死效忠王爷的。试问，我怎么可能为了保护自己的身份，去杀王爷最疼爱的侧王妃呢？那这个铜匣，应该是被倾城调包了。以我对易欢和倾城这两个孩子的了解，易欢倒是不太可能调包这个铜匣，倒是这个倾城，表面对我唯唯诺诺，实际上只怕一直藏着别样的心思。这次他知道他弟弟已死的消息之后，就立刻对我翻脸无情了。我相信你说的是真的，这个铜匣应该是在倾城手上，至于这把真钥匙，应该是落在了那个潜伏在明珠谷里的鳌拜内奸手上。多谢王爷的信任。把李易欢他们给我押回来。是。李易欢，这是皇上的亲笔手谕，你且看看。哼，皇上这还挺生气的啊。皇上虽然生气，质问我是否就是幕后主使，可质问的口吻中仍透着亲近信赖之意，所以我只要将雪衣居士和你们三个一同押解进京，就能把自己撇得干干净净，同时还能立个大功。雪衣，愿为王爷效忠，以性命来换取康熙对王爷的信任。李焕，你现在明白了吧？你爹想和本王假结盟，暗中挑起本王与康熙矛盾的诡计，注定是不能得逞的。王爷，你误会我爹了。你当年逼着我爹杀了我娘，我爹心里确实恨你，但你也知道，在我爹心里，光复大明的大业远胜于私人恩怨，所以他是真心想跟你联盟，一起对付清廷的。可本王并不想造反，我这个平西王当得还算舒坦。可是您这个平西王也当不了多久了，您觉得您顺着这条圣旨顺坡下驴，把我们几个卖了，再杀了雪衣居士，就可以打消皇上的撤藩之意吗？那您就大错特错了。这皇上在我面前不止一次说过，之前鳌拜是他的心腹大患，
现在把鳌拜擒了，王爷您就是皇上心中一根不得不拔的刺。康熙果真这样说？当然了，不信我给你演一个。他是这样的。吴三桂这个老匹夫啊，他想躺在功劳簿上多少年？这每年管朝廷要银两，国库都空了，这如今还蹬鼻子上脸，900多万两雪花银啊，还不可能挥霍的呀。圈占民田，广征官事，自主私钱不说吧，这老匹夫居然敢弑君，弑君可是大罪啊，可恼可恨。这老匹夫比起鳌拜来说过10倍有余，朕早晚亲手灭了他。康熙小儿欺我太甚。王爷，我相信你也知道兔死狗烹鸟尽弓藏的道理吧。这么多年您派雪衣居士潜伏在明珠谷，一直不动声色，而且还让我们壮大势力，为的不就是今天吗？所以王爷何必喊打喊杀的吓唬人呢？之前只听说李定国的女儿贪吃贪玩不学巫术，没想到却有如此见识。王爷您过奖了，其实我刚才说的这些吧不是我自己的想法，是我之前听我爹还有我大师兄他们分析过，我也不过是鹦鹉学舌罢了。王爷，我们明珠谷是真心想同王爷结盟，共同对抗清廷，还请王爷三思啊。你若是把我们三个押解进京，相当于我们两家自相残杀，反而让康熙坐收渔翁之利。但如果你把奕欢送回康熙身边，对你我来说可是有天大的好处。打开镣铐，放了他们。遵命。刘师傅，让你受委屈了，所有干系你自己先担了。放心吧，有徒儿在，徒儿一定会在龙小弟面前替你求情，保你性命的。希望你能够说到做到，否则我会让你后悔的。王爷您也放心吧，我也会向皇上请求，请他推迟撤藩时间，给您时间准备的。好，也请姑娘帮本王向令尊大人转达一句话，先齐心协力把清廷赶出山海关去，万万不可再生异心，反倒让清廷渔翁得利。一言为定。王爷那我先告辞了。父王，那我们走了。娘，去吧，您多注意身体，一路小心。皇上没有宣我吗？皇上说先让奕欢姑娘回永乐斋歇息。李公公，这次回来皇上不应该很想见我吗？毕竟我九死一生回来的，可是为什么皇上让我直接回永乐斋啊？是不是识破我了，不想见我了？皇上表面上虽然不动声色，但心里肯定已经怀疑你们了。皇上不见你，我也不知道他心里到底怎么想的，反正你是不该回来的。我这条老命啊算是彻底打在你们手里了。哎，走吧。臣吴应麒和副将石青红护送笔墨侍书李奕欢回宫，
并押解犯人雪衣居士进京。起来吧。谢皇上。皇上，臣代臣父请罪，请皇上治罪。这平西王何罪之有啊？家父讲，他当年带兵剿的梅花门，与雪衣居士结下了血海深仇。雪衣居士假扮成丽妃娘娘身边的嬷嬷，前进皇宫，意图行刺皇上。可是行刺失败后，又将皇上身边的侍书姑娘劫持到了云南，意图栽赃给臣父。好在臣父设计将她擒住，救出了侍书姑娘。臣父命臣一定要向皇上请罪。哼，这平西王不惧流言挑拨，擒下朝廷要犯，还救了朕的侍书姑娘，不但无罪，反而有功啊！朕要好好褒奖。二公子，快快请起吧。臣代臣父谢皇上恩典。请。多谢李公公。啊。李公公。哎，易欢姑娘，你没回永乐寨谢谢啊？我想见皇上。皇上说了，他不想见你。皇上不想见我。嗯。哎，易欢姑娘。奴婢易欢叩见皇上，皇上吉祥。奴婢易欢叩见皇上。平身吧。龙小弟，我回来了。朕知道，朕又不是一个瞎子，你一个大活人站在眼前还看不见。我九死一生回到你身边，你怎么一点都不开心啊？好像还有点生气。李欢，你可知罪？我知什么罪啊？你犯了两条重罪。哪两条重罪？第一，通敌。我通什么敌了？朕问你，雪衣居士行刺朕失败以后，用丽妃当人质，你为什么要救下丽妃，自己去做人质？奴婢舍身救丽妃，那是因为丽妃平日在宫里对奴婢颇有关照啊。丽妃和雪衣居士都是平西王派进宫里的奸细，你用自己顶替丽妃，让朕不得不放了雪衣居士，难免有奸细之嫌。那皇上这么说的话，奴婢还有好多罪状呢。说来听听。这罪状一嘛，就是奴婢劝说丽妃自首，并且告发雪衣居士。这罪状二呢，就是奴婢让奴婢的哥哥冒充皇上，让雪衣居士的行刺计划功败垂成。这罪状三嘛，就是奴婢身为吴三桂的阶下囚，还不忘为皇上着想，还去刺探他的军情与实力。朕怎么听你说的不像是通敌罪状，反倒是在为自己邀赏啊？奴婢的通敌罪状全都供述完毕了。第二罪是什么？恃宠行凶，致人重伤。